一架由济州飞往台北的班机，昨天晚间9点18分，疑似受到强风的影响，在落地时滑出了跑道。机上95名旅客跟6名机组员，虽然饱受惊吓，所幸平安无事。 消防警笛漫天响，收到飞机滑出跑道消息，桃园航空站不敢轻忽，立刻派出10几辆消防车在飞机旁待命。机上乘客虽然幸运捡回一条命，但谈起经过还心有余悸。吓坏，是怎么吓一跳？你就以为是太人了在同班千人的吓坏，紧急刹车啊，差一点脑袋要打破。他们玩英文，他讲的速度很快，我们听不懂。讲韩文的，我们大家都不知道是什么状况。这架从济州飞往台湾的 LJ13南韩真航空班机，20号晚间9点18分降落跑道后，疑似受到强风影响滑出跑道。上百名的机组人员和乘客虽然没有伤亡，但为了安全，还一度被留在机上。他现在就是鼻轮滑到那个草坪里面，鼻轮进去草坪。他已经降落完了，要滑行的时候吗？对，他是真航空韩国廉价航空，机组员6名，旅客95名，总共101人，都平安。 台风夜碰上航空惊魂，让搭机的乘客心里更是毛毛的。究竟这起意外是强风造成，还是人为疏失？相关单位还要进一步调查。民事新闻周秉瑜桃园报道。